人对生活品质的追求永无止境。Polygon 普乐秉承不止于创的品牌精神，为消费者创造舒适健康的居住环境。Polygon 普乐引进欧洲先进技术与理念，进口德国先进设备，结合中国家居环境，推出适合中国家庭高品质的全屋新风系统，从主机、输配到控制，一站式提供家的清新空气。Polygon 普乐新风主机摒弃传统钣金材质，采用新型 EPP 发泡材料，大幅度减小整机质量，流线型的风道设计，减少阻力，同时降低了电机运行时的噪音。采用德国品牌 EBM 的 AC 和 EC 电机，荷兰纯进口 Recare 热交换芯体，高效率、低能耗，延长系统使用寿命，运行时间可达5万小时。拥有每小时150到500立方米的不同风量，可满足消费者更多户型的需求。Polygon 普乐新风输配系统是中国新风行业的跨越式进步，主管采用质量轻、弹性好、抗震抗压、绝缘、耐热、无毒无味、可循环使用的 EPP 环保材料，支管采用具有抗菌、抗静电的 HDPE 环保材质，研发出可适配各种建筑结构的 PE 波纹盾构管和 PE 波纹圆管。Polygon 普乐新风系统各配件的连接均采用快插式连接，无需任何胶水胶带，安装高效、健康环保。Polygon 新风控制系统操作简单，无极接线，低压供电，新风一触即来，随心所欲。相比传统的浮空调， Polygon 普乐冷暖水空调更安全环保，方便舒适。Polygon 普乐冷暖水系统采用一体式保温柔性管无缝衔接，防漏水，搭配水力平衡分配器、分级水器，配置智能化水力模块，末端输配按设定程序运行，同时控制顶上空调与地面采暖的制冷或制热，使室内环境快速均衡调节至合适温度，实现水系统输配更节能、更平稳、更舒适，帮您一次性解决建筑冷暖需求。作为中央空调机房国家标准制定者， Polygon 普乐机房适配多种能源，分区水温供应更精准，人性化控制顶地辐射系统的不同温度，实现冷热不同时期的逻辑交替，带给您更为健康舒适的生活环境。Polygon 普乐冷暖水系统以水为载体，让冷暖不再干燥僵硬，更加柔和舒适，全屋冷暖随心调节。Polygon 普乐带给您四季如春般享受，让回家更温暖更舒心。为服务好全球用户，我们在世界拥有多家研发试验中心，位于中国上海、德国杜塞尔多夫、美国内华达州等地，在中国拥有6大生产基地，同时有100家直营服务中心和5000家销售工程师，为消费者提供产品、技术、售后等服务。Polygon Keep Creating。